主要是运动啊，我很喜欢运动，但是感觉运动上我吸不到空气。那后来有一次，我的鼻子真的是阻塞到快不行了。那我想说，我可以买一个那个吸鼻器，然后这个吸鼻器有一点点用，但是还是没有办法改善我这个问题。如果你是像我这样子，它是前面也弯，然后后面也弯，它有点像一个 S 型的话，你要用微创的微端鼻中隔弯曲手术，所以这个医疗手术比较新型的，比较难，但是还好陈医师是专家。所以我就很放心的交给他，他当天就可以让你回家了。因为我现在包括运动啊，比较不容易喘，那这个是很开心的。然后最开心其实老婆啦，因为我现在不打呼了。那如果你有类似一个鼻中隔弯曲的困扰，有机会你也是可以来这边 iSkin 去找陈医师咨询一下鼻中隔弯曲的问题。Become yourself, iSkin.